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我是石涛。今年是蛇年，我们做过几期节目提到这个蛇年很特别，今年呢是习近平的本命年，60大周岁，甲子年，同时又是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100年，是毛泽东的120年，都是个整数。大概前两天习近平说的这个不能去毛，就是把这个毛泽东这个毛啊不能去，也就是吃猪蹄儿的时候你得一块连毛一块吞了，那你不让去毛嘛，就是不许去毛。这不许去毛呢，大家伙儿就有点，老百姓就说到底为什么？网上有条消息就在评论习近平到底往左还是往右，文章题目这么说的。习近平到底如何处理他父亲100周岁的纪念日？那曾经有人讲说，有人企图借助毛泽东120年重振毛派的保守路线，但也有人试图借助习仲勋的100岁来推动改革。那香港的著名的时事评论员林鹤立认为，政治取态保守的习近平不大可能有任何改革之说。这就是比较说法就比较特别了。他这里详细介绍，6月15号，就是再过对头算正好1个月，习近平甲子之年。但是据说有人亲近这个彭丽媛的就提到说，恐怕没有什么过多的说法，就是低调。而5个月之后，10月15号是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的生日。那这件事情就特别了，因为大家都认可呢，习近平呢是个孝子，所以母亲呢，齐心呢还在世，所以这就提到了应该怎么办。据他这篇报道提到，那习近平的母亲和他的两个姐姐呢，是想回到陕北，比较低调的，给这个习仲勋呢过这个生日100岁。那习近平据说呢已经交代呢要低调，还是要低调。所以这就提出了一个概念，问题就在于，习仲勋是应该排在胡耀邦、赵紫阳之后党内另外一个著名的改革派旗手，在老人当中他是非常鲜明的。所以现今的很多改革派对习近平抱有希望，希望习近平能够像他这一份孝心一样，把他父亲的衣钵承载过来，改变现状。但是呢，文章最后就提到这么一个说法，但实际上习近平在新政治局第一次集体会议上学习时曾经强调，毛泽东思想一定不能丢，丢了就丧失根本。我说那如果习近平要保着毛泽东，也就保着天安门广场这块臭肉和那个像的话，那习近平永远超不过毛泽东，对吧？他永远会在这块死肉之下，永远在那个死人像之下。因为他怎么弄，他要把这块臭肉顶在上头，这就是问题了。换句话说，在我的眼睛里，习近平对自己不尊重。那上一期节目当中，我曾提到过，我说中共有高官有个说法，说下高官是好的，下层不好。所以我就说个概念，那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个动物园，对不对？中国共产党就是一个正正经经的野生动物园，放生的放养的，放养的放生的，就是野性十足，对吧？野性十足就不是人，那能怎么解释呢？因为你自己把自己，中共上层把自己当成说官，是下头不听话。那下头不听话干的事儿都是非人类、非正常人类的行为。那昨天网上另外一条消息传播很广，自由亚洲电台说，6名小学女生集体失踪，被校长带走开房。那这就是我们看到的国内报道时，当时叫万宁某小学，他都不说这小学是哪儿。某小学的校长带着4名幼女开房，另外一个中年男子带着另外2个幼女开房，那2个人已经被抓了。我记得有期节目我们说过，中国共产党就是杀孩子，对吧？
这样的事情，我相信不是仅仅这一个地方有。大概去年的什么时候节目，我们已经跟大家分享一概念：中共官员要自己干净，或者怕沾毛病，或者叫沾仙儿，要尝仙儿啊，专去买诱这个叫做什么处女。有些生意人花价钱去买处女，所以这就是我说的。那习近平非去毛论，就是要保住这些畜生。你不用跟我说，这两个人已经被抓了。这个两个人干这样的事情绝不是第一次，而且普天之下绝不是他们两个人干过，才会出这样的状况，对不？你是当爹的，今天咱看节目的，你是当爹的，你维护这个体制，明儿你的女儿遭受这样的毒手，你依然要说共产党好，你算什么东西？在别人的女孩家里的孩子遭受这样毒手的时候，你旁边说党是好的，那个人是坏的。我跟你说，如果你家孩子遭了这样的手，别人这么说你，甭管你是爷们儿，你是当妈的，要对得起良知啊！你是个人，你不能跟畜生、非畜生类、非人类同流合污，他们是魔鬼。同一时间，针对这件事情，香港媒体另外一个报道这么说的：公安撑起了保护伞，威逼破处成风，强奸特区遍全国。广西泉州县破处案揭发当地逼幼女卖淫黑色产业链，这是买卖，你懂了，这是买卖。所以谁家有女儿，你记住，你可能被你的女儿可能被这样的当成这样的产品，强迫进入了这个整个的一个成为了一个贡品，应该这么说，成为了一个贡品。网友戏称当地为强奸特区，但只要简单的搜索一下，你就会发现在全国都有特区，湖南、云南、贵州、福建等都有类似的事情。由于多为公职人员和公安涉案，为这一万恶的产业撑起了保护伞，强奸当嫖娼脱罪。去年浙江永康被网暴露出存在大规模组织威逼幼女卖淫一事之后，公安竟以涉嫌嫖娼处理，因为他就干了，他就是强奸者，这公安就是强奸者。看看劳教所，看看为什么那么对待女人，你说他们是什么？湖南永州11岁的女孩乐乐3个月内被强迫卖淫100多次，百名顾客中无需负刑事责任，她的妈妈唐慧上访上告却被劳教，这百人中至少有2名警察。所以你记住我这话，这个体制会把人都当成非人类去对待，这不是一个两个。那些警察，那些低层，他是老百姓，但他干的这些事情是令人触目惊心的。当你觉得这件事情没挨着你的时候，搞不好下一个就是你。不是我说狠话，是因为在中华人民共和国共产党的环境当中是非正常人类的活动区，展称动物园。菲律宾军人开枪杀了这个台湾的这个渔民，啊，马英九已经发出了威胁，要求昨天要求72小时之内呢，对这件事情有答复。那菲律宾据说到现在拒绝，有的说要准备道歉，但是呢，我看到了一个另外瞠目结舌的事情，网上报道这么讲的：遭菲律宾枪杀台湾渔船挂的是五星红旗，学者讲叛国放弃国家保护，这是正常的。台湾渔船遭菲律宾舰艇扫射，造成一人惨死，但是当时渔船挂的是不是中华民国国旗，而是挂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共的国旗。
大陆学者陈永苗认为，既然台湾渔船挂了五星国旗，就视同叛国，自愿放弃国家保护，那作为民国政府就不应该基于外交保护权与菲律宾进行任何的交涉，可以基于人道主义亦或转交由国际红十字会交涉。那好了，我看到这个消息之后，我第一的感觉就是菲律宾想杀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体制下的人。据说有一位姓罗的少将，还是少将，在电视上说话，有个网友呢在我的 Facebook 上贴出来，他说昨天晚上看新闻，罗将军表态说大陆不方便介入台湾与菲律宾之争，如果菲律宾敢再冒犯一寸，中国必将还菲律宾一尺，甚至收回菲律宾占领的八个岛屿。他说我听完后心凉了一大半，这哥们儿我觉得还是实在，你凉了一半还有一半呢，菲律宾站着现在站着八个岛，你都不敢动他一个毛，说菲律宾如果敢冒犯的话，冒犯一寸你打他一尺，都是骗钱花的家伙。那好，这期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